你看这个夏天呢，这个地铁站呢，这个空调啊开得很低，那确实挺凉快的。我很反对，为什么？地铁站不能把空调开那么低，要把这个空调温度稍微调高一点。为什么？因为电费很贵，你地铁本来就不挣钱呐，那本来就亏损的，你电费不要钱呐，你把那个地铁的空调开那么低，是挺舒服的，但烧的都是钱呐，对不对？地铁的电费那是天文数字啊！你想想多大的空间，几层，温度那么低，不能开那么低，那要花钱的。你前段时间有没有看新闻，说是某个城市的这个地铁站呐，这个把温度空调温度调高了，有人投诉说你地铁站为什么空调开了感觉还有点热？然后呢，那个地铁公司就给这个人回复了，说为了省电费。那电费是那么多站，那么大的空间，几层，几十上百个站。那个地铁公司给那个人回复里面写，这一年呐，光开空调啊，把温度上升一点就能省几百上千万，没毛病啊，省钱呐，你地铁本来就亏损的，是不是？花的这个纳税人的钱，所以说你这个地铁就不应该把这个温度开这么低，稍微热点嘛。你不是说不让你开，你不要开那么低，你开那么低，你这个电费太高了，有什么问题？我不是在讲逻辑讲道理吗？你想开空调，你这个钱从哪来呢？万事都得说钱呐。地铁想开空调开的温度很低很舒适，我也知道很舒服，那钱从哪来？不要说我抠，这跟抠不抠有什么关系呢？你别看好像一度电几毛钱，这加起来是天文数字。这么多地铁站，一个成都的地铁站几百个，一个地铁站多大平米我都不敢想，几层，天文数字啊，这怎么跟抠不抠没有关系？钱从哪来？是不是？